写的可好，我说来找找你吧，想看那个肺哈，就黄痰，我吃头孢也不行，后来我就住院了。当时拍完片，他说就吃头孢，吃了3天头孢不管用，后来没办法我住院了。但是出完院以后吧，现在还是白痰还是不少。我看你说2乘5我也吃，就是还有这个药，但是白痰还是很多，发黏糊。肺部的气体上也没有很大的问题，它是个炎症性的。这片子我也看不懂。有一些炎症，但是还不是很严重。没发烧也不咳嗽，初5到现在了。你这明显的2个月了，症状是在老是咳嗽、吐痰、闷啊，分泌物很多。一直痰还是不断，我说这咋弄？我说来找找你吧。就吐的白痰，一个胸闷比较明显，痰还比较多，但还有闷的感觉。所以说就是从新冠开始，3年前有点闷，后来做CT有什么结节了。药也没少吃，药可没少吃，痰比较多，先吃应该吃很快好转。如果再不好的话，气虚症痰多啊，可以考虑住院做气管镜。一直这种痰比较多的话，那可能就是特殊感染，有点不好治。我们遇到过这样的，先不考虑了，再先吃药。